好，现在来讲的是车床检定 CNC 车床检定以及的第二题，拿来作为一个简易的教学。202这一题，它这一题的外形长的是这个样子。那一样，它会有 A、B、C、D 4个尺寸。那我们都用最小的建议范围作为它的这个数字。好，那一样，这次也是使用2022的 Mastercam 来录这个影片。那我们就直接开始。那开始画车床的图之前，我们都要来平面这边去建立一个加 D 加 Z 的平面，并且把 C 跟 T，C 构图平面移过来，自动的这个刀具平面 T 也会跟着移过来到加 D 加 Z 的平面。好了之后就可以开始来画图。那第一个我会先画出它的最大外径以及总长度一个 M 字形的框框。那我用2点画线的水平线，从00点开始点下去之后，第二端点往左边拉。那其实它是有的，它只是跟我们的横轴线重叠在一起。长度的话是 A 值的话是90。那它的公称尺寸就上限0.1，下限0.1，就直接输入90就好了。所以总长度90。轴向偏移，它的最大外径是 phi 62，直接输入62，它就偏上来半径31，那直径就是62。套用换成垂直线，直接在2个端点往下拉，去跟横轴线接触，形成一个 M 字形。打勾确定，接下来使用平行线去拉出每一段的这些间距。那我从最左边开始，它第一段是内孔是20，还有一个38。那我们最后再来画这边，直接看到这边，直接从最左边往右一个48的距离来到这里，所以是这条线往右补正距离48。那移动48之后会回来左边一个 C 的距离 ，C 的话是9，继续这条线往左边9。那移动回左边9，再继续往左边一个8，所以是这一条往左边补正8 mm。那接下来换成右边。48这一条，往右一个15之后，往左一个 D， 往右一个5。那 D 的话是也是5，所以是左右都是5。那就是这一条，往左一个5，往右也一个5 mm。那同样回到中间这一条，它继续有一个18，是中间这条往右18，接下来就没有了，那我们就结束平行线的功能，回到2点画线，使用水平线去画出每一阶的直径。那最外面已经有了62，接下来就是58，那它的中间范围是58减 0.015，是这一段的直径。那大概坐落在这里到这个区间，不需要画太长，所以轴向偏移就是58减 0.015，大概57.985。那接下来是45的话是大概在这里，然后它这边有一个斜线，等一下我们找出这个 phi 45之后就可以知道这一点，就可以画出这个斜线，所以大概在这边。直径轴向偏移45，然后接下来它就走上来到就是这里，走上来到最外面，然后再下来一个斜线，走上来到再下来这边一个斜线，但是斜线呢我们不知道，所以要先画出这段呢就是这段的高度，那它的高度是 phi B 的话是46。
这样对一下啊，大概这里46，46之后就瞬间掉下来，变成一个直径26的，然后在这一阶附近26，然后再稍微上来一点点，这边是等一下会做一个车螺纹，外径螺纹是34，所以这一大段都是34。最后再又掉下来，这边有一个它没有标，不过它前面有一个1/4圆，就是一个半圆，那它的半径是7，所以直径就是14，所以我大概画一个14轴向偏移在这条线，基本上该标示出来的位置都有了，那我就使用任意线先画出这些斜线。那第一个我先画出这一段的斜线，因为它就直接是一个点。并且往这个地方长，那它这边是标示说跟90度这条线夹了20度，所以就是90再加20，所以总共这条线从0开始算起来的话是夹了110度，所以是110，大概在这个地方。那还有下一条就是这里，那它这边给的是一个锥度比例1:3，好，那我们就大概重新再讲一下，就是他如果给这样的符号1:3的话，1:3的意思就是这一段是1，长的是3。那因为我们是一半，车床就是取一半，所以其实你要找到这一点的话，我们知道这段的长度是多少？这段的长度就是15减掉这个 d 是5，所以这段的长度就是10。那比例就可以知道了，也就是这边是0.5嘛，因为一半而已。好，所以0.5比3等于。我们不知道这边多少 x， 但是我们实际知道这边是10 mm， 所以是等于 x 比10，所以 x 就会等于5除以3，5/3，大概等于1.667，45度1.667。所以呢，这一段的我们稍微对一下上来一直到这里，大概这个位置，所以是原本这边是 phi 是 b 嘛 ，b 是46嘛，好，所以是46加上1.6667，2倍直径值嘛，1.667就是两边的1.667，大概在这个地方，那我们就可以找到这个焦点，就可以用2点画线，任意线把它这个斜度画出来。好，那基本上每个地方都有。好，前面这边还有一个圆弧，那我就是用切弧的方式，用单一图数切弧。那它的半径是7，那会跟前面这条线相切，切点就是在00点。那我选择的是这段，这段是就是这个方向的。OK， 打勾确定，所有的线段跟特征都出来了，基本上就可以用修剪到图数，修剪2个图数，从头开始，直接从这个圆弧开始做起点位置，切到这个中间有个横线，横线之后我们可以照顺序来，横线之后接垂直线，垂直线直接碰到这一节是 M34，34再回来垂直线，垂直线接回 phi 26，就是这条，再上去，来到46接斜线，斜线接垂直线，垂直线来到最大径62来回来这里，再下来45接斜线，斜线接57.985，最后面这条断面。
打勾确定，剩下这2条把它选起来，还有这边1条横的，选起来之后 ，Delete 键或者是右键删除图数，它的大致轮廓就出来了。那剩下内孔我们也标一标。内孔的话，回到2点画线水平线，它大概有一个也是 M34的一个内螺纹，所以就是这里走向偏移34。那剩下就是平行线，我们直接拉38了，因为最后面它这个20只是它的螺纹的长度，它到时候真实检定虽然是手写的，不过也是大概20左右的一个螺纹。那我们就直接往后拉一个38的补正距离，再继续修剪，打勾确定。好，剩下圆角只有一个 R1， 那我们先做导圆角，半径1，带在这个角落，好，确定。剩下就是倒角，那前面呢，它有标一个2C 的倒角。套用，那剩下的应该就都是没有标，那就是1C 啊，1、2、3，这边也是啊，1、2、3、4个地方都是1C 的，所以你刚刚2C 套用完之后，就直接改成1C， 然后并且直接做点选1、2、3、4。好，以上呢就是车床。CNC 车床以及检定第2题，以这个为范例的画图的步骤。